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万物解码，带你遨游有趣多彩的世界。今天我们要聊的是超加工食品，也就是薯片、可乐、方便面、冰淇淋、外卖套餐，这些大家几乎每天都会碰到的东西。最近，权威医学期刊 BMJ 发布了一项重磅综述，涉及近1亿人，结果发现超加工食品和30多种健康问题相关。今天我会带你了解这个研究的全过程、结果以及对我们普通人的启示。简单说，加工食品就是被工厂改造过的食物。国际上常用的 NOVA 分类体系将食物分为以下4个大类：未加工或轻度加工，比如水果、蔬菜、大米、鸡蛋；加工食材，比如糖、盐、油；加工食品，比如腌菜、面包、奶酪；超加工食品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。特点是原料高度分离淀粉、蛋白粉、糖浆，加上香精、色素、防腐剂，口感好，保质期长，但营养密度低。听起来是不是很熟悉？没错，就是那些货架上琳琅满目的零食、含糖饮料、快餐外卖。过去几十年，全世界很多国家的饮食结构发生了巨大变化。比如在美国，超加工食品占到人均饮食热量的 57%， 在英国也超过 50%。 中国的数据稍低，但也在迅速上升。人们越来越少做饭，越来越多依赖外卖、快餐和包装食品。于是科学家们开始担心，这会不会带来健康风险。这次的研究是 Umbrella Review， 中文叫伞式综述。什么意思呢？它不是单一研究，也不是简单的综述，而是把几十个原分析再综合起来。原分析已经是把多个研究合并统计，这次相当于在更高层级把几十个原分析统一评估。研究团队从2009年到2023年间的文献里筛选出了45个分析，涵盖了近1亿人的数据。然后他们对这些研究结果进行分级，哪些证据最可靠，哪些只是初步暗示，哪些几乎没有依据。结果非常惊人，在45个分析里，有32项健康结局和超加工食品的摄入量呈正相关。其中最有说服力的结果包括心血管疾病相关死亡率，吃超加工食品最多的人，风险比吃的少的人高出约 50%。 2型糖尿病有明显的剂量反应关系，吃的越多，风险越高。心理健康问题包括焦虑、抑郁，风险上升约 50%。 此外，还有高度提示性的证据显示，超加工食品和肥胖、睡眠障碍、全因死亡率等都有关系。不过，也有一些结果证据不足，或者研究质量较低。比如，有些研究发现 UPF 和癌症有关，但证据强度不够。需要强调的是，这些研究都是观察性的，只能说有关联，不能说因果关系。举个例子，爱吃零食的人可能同时运动少、熬夜多，这些行为本身也会增加疾病风险。再比如，不同研究测量饮食的方式不同，有的用问卷，有的用回忆法，误差很大。而且超加工食品本身很复杂，从薯片到蛋白棒都算，它们对健康的影响可能不一样。虽然证据有局限，但整体趋势很清楚，吃的越多超加工食品，健康风险越高。那我们普通人该怎么办？第一，减少依赖外卖和零食，偶尔吃没问题，但不要天天吃。第二，多吃天然食物，水果、蔬菜、全谷物、豆类，这些才是身体真正需要的营养来源。第三，学会看食品标签，尽量选择成分表短、添加剂少的食品。总结一下，这篇 BMJ 的研究表明，超加工食品和30多种健康风险相关。虽然还不能证明因果，但足够让我们警惕。饮食习惯是能自己掌控的生活方式，今天少吃1包薯片，可能就是为未来健康多加的一道保险。希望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。如果喜欢这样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和分享。谢谢您的观看，下次见。